跟你讲啊，我就说那个有人的话就有江湖啊。然后在江湖里，这是什么电玩的游戏的 slogan？ 在江湖里的时候，该当俗辣的时候，就麻烦就当俗辣，好不好？就不要太硬逞强。我那个朋友他是一个报社记者，跟我一样是跑社会的。结果呢，因为他脾气很冲，而且他又从小是练武的，他觉得他自己哦，就是有点像是十八般武艺将将精通这样。就有一次要从国道三号要转到国道一号，就那个系统交流道那边，就前面有一台那个黑色的宾士。就不晓得为什么，就是通常一般来讲的话，这两个这个接这个系统这个接引道哈，通常一般来讲速度都不会太慢，就不晓得他前面那部车就开得非常慢，时速四十公里而已，他就不开心嘛，对啊，因为是傍晚，所以我朋友就在那边按喇叭啦，开大灯啦，就很嗨这样子，对啊，一闪又扒的这样子，扒得非常开心，就没想到前面那个黑色的那个宾士就停下了，那我朋友就想说要打架，结果他就把他的那个。车厢里面的那个棒球棒跟拐杖手拿起来，这个双枪侠一样这样子，左右各拿了一支，然后就从那个车子就下来，就准备要往那个前面的车那边走，靠过去这样。他才刚走到车尾，就突然间那个车门就打开了，四扇门全同个时间打开，然后通下来的话就是大概身高约180公分，留着那个小平头。哦，那其中两个还长得非特别黑、特别壮，右手各拿了一把黑黑的东西。我朋友当下的时候，那个膝盖就软，发软。然后，不由自主就当下就跪下来，跪下来之后还把那个两个拐杖手跟那个什么那个棒球棒拿起来举起来，就像投降一样这样，器械投降这样。对。结果后来那个其中有一个看起来就应该像个老大一样，然后他就跟我朋友讲，我跟你讲啊，我今天才刚放出来，今天心情还不错，我知道，他讲说今天心情还不错，啊，我原谅你啊，这样子。那我跟你讲哈，那。你先把证件拿出来我看看，可以拿配真的，就一拿到一张他记者证，就我们有个员工证嘛，工作证，就一拿一看到，哇，某某报的记者，哦，就臭屁，我朋友说不敢这样，他说他这样我原谅你啊，那收回去，你就从这边吼跳回去，蛙跳回去有没有？回车上就好，羞辱他，被整。哎，我朋友呢，就像那个以前我们在当兵的时候举的枪，有没有？然后开始就他没有喊精神口号，就像一路在噔噔噔噔噔噔跳回去车上的时候，哎，上去之后就坐在后面。听说他跟我讲说，当时两个手发抖，就看到那个黑色的宾士就这样开着。所以他跟我讲说啊，你为什么不报警？他说我证件他看过，哎。他知道我是谁耶，这样子。对啊。但说要怎么报警？所以怎么办啊，刘律师？如果我们真的在路上，就是有遇到一些恶霸啊，或者是真的很凶狠这样子。其实我们很常看到就是这种行车纠纷，然后两边停下来，可能就有人拿棒球棒拿什么东西，或是拿拳头要出来理论的。那我觉得第一个最重要的事情，如果你自己不是那种可以跟对方对打的，最好是躲在车子里面，不要直接出来。对，那第二个当然就是，如果可以收证，你就收证嘛。那再来就是我们当然不是会下去跟人对打的，我们就赶快把门窗锁紧，都全部锁紧。可是问题他会逼近到窗户旁边来，那甚至开车去离开啊。那有的人堵在前面，我们走不掉啦。那有人就是去按喇叭制造声响啊，那或者是呼救了。对对对对，我甚至讲说最夸。夸张方法就是直接开直播啦，让这些画面直接在网络上，如果有人在周遭可以来协助他。对，那君彦你看起来是一个好脾气的人，你开车也有另外一个人格哦。那不知道为什么握到方向盘，就人家在打那种 GTA 5有没有？就是那种电玩游戏。有一次是这样子，是在一个单行道，那单行道基本上时速是向那种，它绝对不会太高。然后刚好我就停在单行道停车格里面，然后车上载着孩子。然后我就很遵守交通规矩嘛，我知道我要出车前我一定要先打方向灯，我就打了一个右转方向灯，看看后面有没有车，哎，有一台车，但它距离蛮远，我想说，哎，应该可以让我过。结果呢，我车轮前面一出去，它就加速，它想要绕过我，我就哇，我就吓得半死，我就那我是要进还是要退？就我们双方停下，我就很生气啊，我就摇下车窗说，是个女的，我说你在干嘛？我车上有小孩，你不知道这样很危险吗？他说你是在大声什么？然后说你是尾鱼对不对？我说哎，对，我是。你现在是要找我吵架吗？我说不太。认出来马上变小声，是不是？对，就是你知道很变不拉皮，就是。我原本以为是头金鱼，结果你说你尾鱼啊，就会变成一个小虾米。所以当下就很紧张，然后觉得哎是我错吗？但是我又觉得说。奇怪了，虽然直行车是王道了，但是因为我不可能方向灯打的，你死都不让我，就有点像李毅刚那个问题。我知道后面要跟进，但是因为这个东西是很好用，其实有距离，其实是有空间的，而且它就是会故意要加速，就是想要绕过你，或者是想要避开你，可是导致
甚至这样危险点会造成擦撞。那这样我想问一下律师们，到底是我错还是他错？我们实际上真的有遇过这样子案例哦，就是左边插进来，然后直行车不让他插，然后就真的他硬插，然后就跟直行车直接撞。对，那怎么办？实际上在交通大队认定一定是直行车哦，就是他没有问题，违规，对，而是你要插进来的，你会有那个过失责任。但是我们遇过一个比较特殊的状况，就是因为直行车他一直不让，结果他因为旁边的左转车跟他擦撞以后，后面的车子撞上直行车了，因为直行车就会紧急刹车嘛。后面的在直行车后面车又跟他撞上去，结果变成说被认定说这个直行车因为你一直不让，然后你的紧急刹车又导致后面发生的事故，你这直行车反而要赔后面的车子。所以有的时候我们还是会觉得说，你当然可以，你直行车最大，但是某个程度你若不让，后面真的旁边的左右转车硬就是跟你相撞转进来撞上去，你搞不好后面还是你有责任。停车的纠纷其实像刚刚这一种以外，另外一种很常见的就是你的停车格被占用，或是你的停车格被挡住的那一种。对，就是我家的停车位，对你个人的人停在我位置上。对，这种很常见。我一个朋友也是这样，就是自己家可能会公司一个车位，家里一个车位。那你可能回家了，你很累了，然后就要去停车。哎，发现说，哎，怎么有一台陌生的车停在你的位置上？这时候会很气，超不爽。后来我朋友他就只好悻悻然的跑去，就停在那种收费停车场。那回家就越想越不爽。对啊、然后刚好就看到国外有一个影片，他就是那种也是乱停车，然后就在他车上贴满了那个便利贴，但是便利贴嘛贵贵啊，他就便利贴很容易掉，哎，对，而且他贴很久，他哪那么闲，他就那时候可能刚追完台剧，网络上列印那个什么佛经啊，金刚经啊，然后或者就是写一些什么乱停车生儿子没什么什么没什么，好，他天打雷劈就写这些东西，写一些诅咒的话，对，就贴一贴贴一贴。过几天他就收到那个罚单，对，因为在台湾吼，你如果在有一条规定，也是在那个刚刚讲的社会秩序维护法，你如果在人家的车上乱张贴东西的话，会被罚2000块，真假的？对，而且他因为我那朋友他还张贴一些就是羞辱人的话，他就被告那个公然侮辱。可是他停在我们的私人车位，对，但是你可以，你如果停在别人停在你的私人车位，其实你可以。或者告强制，或者是请求损害赔偿，但是你不能做这种就是违法的事情、啊。那有什么方法可以捉弄他，但是不会被犯法？对，有没有就是发泄情绪？如果他的车子有很多灰尘在上面作画这样子吗？上次在台南有发生，我好累，我还要帮他画画，他停我的车位。上次在台南有发生过，就是停占了别人的车位，就那个原车主那个话有没有？他就上面贴满了卫生棉。卫生棉，那个当下那个小白就推贴满了卫生棉在车上，但是你不要让人家知道那是你贴的，因为你贴的话，那个基本上你是要犯法的。也是都会被拍到就对了，就是2000块买一个心情爽快，心情开心。算了算了，大家还是忍一忍吧，风平浪静。对啊，那我们来看看啦，最近这3个月我有没有行车上面的一些纠纷问题，我可以稍微来这个趋吉避凶一下。好，我们来做一个测字占卜，好了。然后我们这个测字占卜的话呢，有4个字哦，就是跟马路有关的，就是车水马龙。然后凭着第一直觉呢，第一印象呢，选好这一个国字。好不想选，那是有问题怎么办呢？对，那我要选龙。龙好，我选水。水真，我选马。哎，我也是马。好，汤老师。好，汤老师们，刚笑。就感觉还蛮符合你们的性格啦，有没有？有反映我们的性格，很符合这样哦。好，来看一下呢，如果选到我们的车好了哈，代表3个月呢要担心什么呢？就是车关，而且飞来横祸。好险，没什么这么严重，真的是要小心哦。是，因为车呢本身就是一个驿马。那驿马呢？如果心动的时候呢？当你太求快的时候，特别会有一些车关的问题。那哪方面呢？例如说，可能有些人，可能遇到卡车爆胎啊，可能他车子晃一下，你就很紧张，就会晃得更大，去撞到旁边的路树之类的。哈，反正这种飞来横祸的事情呢，都要特别小心。好，来看一下选到水呢，由我们的俊彦所选到的哈，这一个呢，就代表就是行车纠纷，怒怒吼叫。我被又认出来，他会变布拉提，所以
不会，真的真的，很想跟他吵架，我对还要跟他道歉这样。好，选到这个卦象的话呢，代表就是说呢，其实未来三个月你会发现，其实你开车本来就很急，然后遇到一些感觉不是很顺利的这种感觉的时候，你就会想要骂人，然后当你骂人的时候，或许是你自己太急了，结果你脱口出骂一句话，就对方来得更强势，那或许呢，你可能两个人就在马路上啊吵架，哎，好准哦，对我骂一个字，他骂三个字、五个字的，而且他只要讲说你是尾鱼，我就没办法，就直接又上新闻，对，好，来看下选到我们的马，有我们的两位主持人，对，好，佩恩姐还有季妹妹哈，好，选到马呢，恭喜你们，导航突锤哈，副驾走野，都是副驾的错，对，副驾的错哈。有时候导航真的出现很慢，所以那岔路想说现在到底是要不要转呢？导航很多时候在要上高架是要走上面还是走下面的时候，我没有，重点是导航还会跟你装文青，请回靠边，要不然就是有另外一种，如果可能的话请回转，那如果不可能呢？或者是三个道路，他说靠右之后再靠左，我想说对，现在到底要怎么转啊？急左弯，然后就是根本就来不及啊。是，但是选到这个字的朋友呢，就是说呢，未来三个月呢，你会发现其实本来就太过依赖了。比如说上车的时候呢，你都很习惯别人给你什么样的意见，尤其依赖导航。好，那万一导航呢叫你说要往左转，可是你明明知道说，哎，往左转是一条小路啊，可是前面左转可能会比较适合。但是你自己又感觉不是很拿定主意，你就听了导航的话左转，你就开到小路去了。就是这样。为什么我们不相信我自己？对。然后我真的就是去宜兰，有一次就是开到那个田中间，你知道吗？这种事很常发生。可怕，我都觉得我快要掉到田里了。在宜兰这种地很多，所以还是要相信自己的直觉哦。如果当你觉得你做出最正确的判断的话呢，你就不要太去听你的副驾驶啊，或者是这个导航给你的意见。可是你要知道，有时候副驾驶非常的强势，就说副驾驶是主驾的时候，他也不希望我们讲出一个字啊。为何他自己一下去副驾的时候，他就要规定我这里要右转，要右转，这里要左转，要左转？这是人谱歌吗？有这么明显吗？有一点，是啊。佩恩姐婆婆就是要叫你走那个什么，对，好，硬要这样哈。欢迎大家来订阅我们的 YouTube 频道，解决你所有的家务事，跟上潮流社会事，满足你想知道的八卦事，还有时尚这档事。赶快按下订阅频道，加上小铃铛，俗女家务事，赶快来订阅。